我说你干嘛？你们能猜得出来吧？这个树枝给它剪一点，今天准备去下面撒螃蟹，这就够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吴哥，今天过来巡逻了。这今天那个风太大了，8、9级，没办法盘根了。看这个下面给他看一下，看没什么青蟹什么。这个大风天呢，它那个浪打上来，那个青蟹它会往这边跑，那走下面去找。割青蟹，正常欠这个洞里面有水分，最容易躲青蟹。给它撒起来。我刚才看了一下，这边呢，这个里面洞特别多。欠这个洞，你看一下，这边有这个沙子，正常都会容易躲货。来，给它勾一下看。哇，这里面特别深，这里面。哦，感觉有动静，有动静。哇，有动静，有夹住，夹住。啊，来出来。哇，又跑了。哇，好像那个大钳子有夹住，夹住在这边。哦，哇，这个是什么？哇，夹住了，被我勾下这个大酒断掉了。哇，你看这个大酒，哇，你看有没有跟我手臂验出了？哇，这个可以，来，给它再勾一下，还在手里面。来，出来，看能不能勾得出来。这里面一个坑特别深。哇，哦，在这边出来了，哦，看一下，哇，在这边，哇，按上，哇，又一个大钳子给掉了，哇，可惜了，在哪里？刚才一下子勾一下，它一夹住我那个钳子，哇，这次也可以，你看，哇，你看，这才是老蟹，你看，屁股特别黑，来，先进来，哦，你看，哦，一个脚还在这边，客气了，来，进走。啊！一跑就出旅游了，我勾了一只小小的螃蟹。来，走，来看一下这个洞，哇，这个洞特别深啊，这里面，啊这，怎么啥都没还你？来，前面去看一下。我顺便有一个洞，来给它试一下。哇，这个洞你看特别深，这个，哇，这么深啊！你看我钩是这么长的，都没有碰到底。哇，特别深，你看。哇，这个坑没办法，现在就没办法钩了。哦，这边过来看一下，这边，在这边我就看见了，你看。就在这边，我来出来，来，走，给吴哥扶去。你看，在这边，你们有没有看见？来，出来了啊！出来了，哇，这是可以。来，按住，你给它按住。哦，走，哇，来，哇，抓这个青蟹一定要小心一点，摆它这个连个大钳子夹大的不得了。手指头都会断掉。来，上来！哇，你看，哇，这是可以，你看，哦，啊，看连个大钳子，这是可以吧？哇，这是差不多有6、7年吧？你看，挺肥的。来，进入。哇，这边你看一下，这个水怎么这么浑浊？看一下，哇，这边漂亮吧？你看，这么管出，你看3个在这边，哇，你看3个管出在这边，哇，这个漂亮吧？来进去。哦，你看，哦，来，给他试一下，看这里面会多货，不跟他玩了。哇，这里面太深了，没办法勾了。哇，那边，看一下，那边，看大货，在这边。哇，这边，来，这边，躲的是青蟹在这里面。来，出来，来，给吴哥回家，来，出来。
出来出来，你看这是可以吧？哈哈，自动爬出来，来来，哇塞，来，哇，这是还是母蟹，母蟹，这是可以。哦，哇，你想哦，这才是母蟹，你看，这是差不多有半斤吧，母蟹，哇，看一下，哇，你看屁股都凸出来了，特别肥啊！来来来，镜头，来给他再看一下，看有没有。没有，都跑出去旅游了。来来来，我们去下面去找，走。哦，哇，小罗，刚才摸了什么阴影？哇，有肉，有肉的，哇，还躲在这个柱子下面。哇，这个可以，来，这个差不多有脸，来，一起带。好，看能不能再勾一下什么大货出来。哦，没有。走。哇，这边炸了差不多有2个钟头了，还是已经都炸起来了。那走，赶紧炸。哇，这边，看一下，那边一朵的是大货，在这边。哇，来，出来。哇，在这边，哇，这只大，哦，这只大嘛，来，出来，哇，你看，这只啊，哇，特别肥啊，这只啊，来，按住，哇，你看，这只啊，肥起来连这个口都红的，哇，这是可以，哇，你看，它上面还闪了这个什么东西啊，海草，你看，哇，闪了这么多，还有2个，头闪的都这么大，哇，你看一下，屁股特别黑，像这种蟹。正常在海里，现这么大了，最起码有2、3年了。这个已经是切完了，这是差不多有1斤吧。来，记住，哎，来。哇，你看这个海龟，漂亮嘛？我们以前看的那个是5颜6色，这个是白色的。哇，你看，来起来，哇，那个特漂亮。哦，看一下这边，哇，这是大家伙，哇，来，出来，哇，大家伙，这是来，哇塞，按住，哇，这是你看大嘛，哇，这是啊，你看这剩下最少是这个，哇，这是差不多有1斤多吧，来，记住，记住。没有了，哇！你看，还是长到屁股这边了。那时候拿不着，咱们去看一下收获了，我们就回去。哇，今天给力！走。你看，换这个舒适线了，你看就好远。看那个连个大签子，要打起来打不了。今天特别给力，你看这个大青蟹的，这么大的，我抓了5只，还有1个小螺，这个5只差不多有4斤左右。我们这边1斤100多，我把底。可以卖500块，还有1个小螺，特别给力。那就这样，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边了。喜欢5哥的视频，帮忙关注点赞一下。拜拜，走，回去。哎呦啊！